柯文哲从日本回台之后，很多心境似乎改变了，包括要不要决定参选总统的时间点，也是从六月延到了八月，现在又说举棋不定，到底在考虑什么呢？柯文哲说，如果执政者够强，就不用他出马，而他这个人就是不断在创造奇迹，根本不用有信心，还直言他这样的心态真的太可怕了。王世坚是不是垃圾？他不会的，他很可爱，他很可爱。才刚说人家是垃圾，市长柯文哲怎么过一个礼拜，改口称赞柯黑议员王世坚很可爱，害王世坚连忙喊不要不要。其实他也是艺人啊，反正也是表演事业嘛。我最近常常看老天鹅娱乐，我就奇怪，我觉得他那个老天鹅娱乐把他剪的实在是太好笑了。议会发言可不能说谎，原来是去了一趟日本，空闲时间把网络影片拿出来看，刚好就看到王世坚有别以往的另一面，才会因此改观吗？而新境转变还不止对王世坚，连自己决定要不要参选的时间点都从六月延到八月，日本回来又说举棋不定。不过现任总统就是很做得很好，那其实没有不用做得很好，支持度有40%，今天什么事情都没有，那些人的表现能不能说服说啊，他们来干也没有比我们差，那我们何必就自己去了？还在观察蓝绿初选内斗后谁会出现，可这段时间柯文哲的老朋友韩国瑜似乎在熊中的座谈会上一通电话指示高雄教育局长不能出席，被解读是卡柯，两人关系生变。就好像明朝，你知道，皇帝也没有不一定，就是东厂杀一大堆人，那也不一定是皇帝下令的。下面的人揣摩上意。不是的，这个第一点我不知道，第二点我不想知道，第三点我也不在意。政治是一时的，朋友还是永久的。我发现我才59岁那个心态已经快100岁了。自称心理年龄已经100岁的柯文哲，拿超然态度抵挡寒流侵袭。反正我一生都在创造奇迹，这个奇迹没有保证下一次奇迹还会成功啊。选不选总统，能不能赢，他说要看有没有奇迹发生。对胜败不是那么在意，我有这种心态实在是太可怕了。记者吴宣刘义俊台北采访到。